大家好啊，今天和大家分享几种日常生活中最为实用的锁装定点的绳结的做法。注意啊，首先第一种，它被誉为绳结之王的布林结。注意啊，打法简单，应用广泛呢，受力时牢固。绳头啊从这里穿出，然后从主绳底侧绕出，再次穿越这个绳耳，收紧。大家看一下效果啊，拖车、定点、高空吊物、锁装都非常实用啊。第二种，被人们称为练马扣，也叫马匪锁的绳结。注意，将那个绳耳稍稍提拎起来啊，绳头双折叠从这里穿过。和大家说一下啊，双折叠啊是为了我们在解绳时更易解。看，此绳结呀可以做拖车、吊物、定点锁装，同样牢固可靠啊。生活中啊应用极其广泛。你想解绳时，只需轻轻的一拽这个绳头，瞬间解绳。第三种，单套收紧结。注意，先套入柱体或圆管，然后将绳头这侧双折叠，拿起绳头从根部围绕这个绳子啊，顺时针的缠绕，三到四周都可以啊，它次数不受限制。缠绕完之后，注意看效果啊，拉伸，再次拉伸，这样就完成了啊，越受力越紧，牢固可靠，不缓解。最早期牧童放牧时，在牧庄上固定这个牲畜缰绳最常用的一个绳索——牧童结啊，将绳头双折叠围绕这个柱体一周之后啊，主绳长的那个啊，从这个绳耳中穿出，拉紧短绳耳，短绳耳啊再次双折叠穿过这个绳耳，收紧即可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受力牢固，操作简单啊，在日常生活中啊，锁装定点也可以。它最大的优点是，我们要想解绳时，大家看一下啊，瞬间秒解。